早安，欢迎收听和收看孩子聆听。今天我们已经来到哥罗西书，我们看哥罗西书第一章里面的第十节，说到好叫你们行事为人对得起主，凡事蒙他喜悦，在一切善事上结果子，渐渐的多知道神，照他荣耀的全能得以在各样的力上加力，好像你们凡事欢欢喜喜的忍耐宽容，又感谢父，叫我们能以众圣徒在光明中同得基业。从刚才我们所读的经文里面，我们看到一个非常重要保罗提醒我们的，就是有四件事情得蒙神的喜悦。什么是蒙神的喜悦？就是上帝喜欢和开心的事。第一，就是在善事上多结果子。这个不是指修桥补路，圣经所说的善乃是神吩咐我们行的事。在善事上多结果子，就是今天我们不单只是听到，我们也要行道。许多基督徒我们只会听到，我们会查经，但是我们生活里面却没有生命的见证。所以无论这个道我们听了多少，我们能没有办法改变，生命还是依然故我。所以圣经说到，人若知道行善却不去行，就是他的罪了。所以有一天当到了审判台前，神不是问你有没有按时听到，乃是问你有没有遵行他所吩咐你的，然后你有没有去做。第二，渐渐的多知道神。我们之所以不能信靠，是因为对上帝的认识真的太少了。小时候当你看见星星一闪一闪的时候，我们会像小星星，但是实际上许多星球都比地球大多了。人以自我为中心，从渺小的眼目里面，我们觉得星星很小。我们不能够真正的信靠上帝，是因为在我们的眼中里面，神真是太小了。就像浪子因着对父亲的误解一直流浪在外，只是吃猪所吃的东西都吃不到，当他回头才恍然大悟，原来过去对他的父亲的认识是何等的错误，才在外面受那些不必要受的苦。所以当我们更多认识上帝的时候，小朋友你才能真正的信靠他，你才能够真正的享受到神的信实和恩惠。第三，这里讲到要以各样的事上力上加力。力上加力，你忍耐宽容表面上是矛盾，但当一个人在患难中仍然忍耐宽容，才真正显出神的大能大力。当然这不是容易的功课，因为在苦难中的人，他会说最糟糕的就是上帝什么都不做，神不知道的问题，神到底在哪里呢？实际上神从来没有停止过他的工作，我们需要学习在他工作的手中安息。耶稣说到，我们得力乃是在乎平静安稳，最后常常心存感谢，不但为神的救恩感谢，也要为我们身边的人感谢。一个懂得感谢神的人，我们就能够谦卑下来，从狭窄的自我中心里面得释放，我们才能更多享受神的恩典和恩惠。小朋友们，你愿意在你生活中里面都遵行这些上帝的旨意吗？你渴望你生命能够蒙神喜悦吗？让我们一起学习行各样的善事，渐渐多知道神，在各样事上力上加力，凡事存感谢的心。愿神赐福听他话语人。